兄弟们，现在这款安全带85折，戈尔姆全新升级的坠落悬挂式安全带，特别适合我们蜘蛛人吊装作业。大家看一下它上身后的效果。这款安全带升级过后，它的重量只有1955克，全身5个挂点都采用的铝合金的轻型材料，而且圆弧形不容易伤我们的足锁、腿部、腰部，加宽加厚的护垫，舒适又透气。所以说这款安全带它给予我们的安全性、舒适度、性价比高一款的安全带，快来我直播间抢购吧！